今天是我从野钓进入黑坑的第290天，累计花费90131，累计活跃66004块。兄弟们，往里2边又来了。上一场1380，亏了500，气得我2天没睡着觉。今天咱们必须好好找补一下。今天这个黑坑不光环境优美，并且听说最近出鱼特别暴躁。今天这一场官方数据放大鲤鱼2000斤，都会218，50斤以上回鱼3块1斤。但是据说今天放的这个鱼是从江苏养的东北鱼，他喵的像这种鱼，往里2边还是第一次钓。这种鱼到底好不好钓，能钓多少？咱们今天就给它一探究竟。这人均100斤，3炮也不需要开太多了，连炮里给它来上4斤。虽然这个鱼是从江苏养的东北鱼，但是我感觉啊，这个味型啊，还是给它保守一点吧。里上和里乙，咱们每一样就给它加10毫升，水比依旧还是1比0.4，给它快速搅拌均匀，静置汽水就行了。最后再给它开上一点手食，但是今天这个手食啊，我还得给它加上一点不带污的散炮，中和一下它的味道。毕竟这个鱼咱是第一次钓，也不知道它开口怎么样，还是保守一点比较好。这个坑限杆4.5米，杆子今天就给它备了2只，一只3米，一只4.5米。如果说能扎边，咱们就用3米扎边；不能扎，咱们就直接给它上4.5米。我看看边，我还弄一3米的，他妈丢掉边。哎，你想多了，该你想多了。6号大鳖和15号大鳖不稳定，我已经给拿下了。啊，这2鳖不稳定，已经3场不稳定了。谁抽了1号大鳖和32号大鳖？今天保底300斤。哦，哎呀，坏了！他喵的要听老板这么说的话，那我今天岂不是又要起飞了？因为今天我又把我这个小伙伴给请出来了，这家伙可不一般啊，这出手极大鞭呀！除了那边跟这15、16，其他位置哪上都行。2鳖，2鳖，来，快！来吧，他喵的，我现在已经做好心理准备了啊！我已经做好迎接大鞭的准备了，就看看他能不能给我整到大鞭了。来。这也得扔下，有了。正好是2边，木大边，你又是2边，是我不放呀？不是，那不是这嘛？你是3边，这嘛？是了这哈，我操，吓我一跳！哎，我现在一句话都不想说。他喵的，看来我这个小伙伴这手气也不行了，也臭了。他喵的，这大鞭没整到，整了个12号。这个12号啊，咱说实话，一般，太一般了。听说今天咱这个位置一般的话，咱就别给他准备短杆了。直接线杆4米半，咱就1根杆到底，直接给他开4米半。来吧，今日兵器卧顶王者神剑黑坑杆12H 4.5米，主线拿鱼联盟2.5，子线云鹏上品的全无节给他用了一个1.5管4。然后还是老样子，开始之前咱们先看一下上期视频的2只鱼竿是怎么个事儿。来了啊，你们2个大冤种！下期视频咱们继续2只王者神剑。来，开始吧！来吧，开始！今天咱也别给他整铅皮炮了，给他捏个小炮，没口咱就抽，一直给他抽到有口为止。哎，不对呀，我漂子坏了吗？这怎么半个小时过去了，一动也没动啊？这最主要是连个蹭键也没键啊，难不成是线酥了？给它换成1.2，再试试。漂亮！什么玩意儿？他喵的，这都过去1个小时了，就见了这一口啊！他喵的，这马上就要天黑了，给他换成电子漂，线组也给他换细了，15拉08。他喵的，这人均100斤，这要是就钓1条，那可丢人丢大了。来吧，继续。天黑了，我操，从天明钓到天黑，钓了条鱼。哎，一动也不动，一口也没有。哎，失败，太失败了！这说出来你们可能都不信。
连个蹭线都没有啊，那是一动也不动啊！你说这鱼咋钓吧？9点了，6点开竿到9点，3个小时，捡3口。哎呀，难呀，太难了。他转身就走了，像下定了某种决心，再也没有看我一眼。哎，这本来想给你们看看鱼货，结果老板拎着就跑了。算了，你们猜吧，你们猜我钓了几条吧？老板，这鱼是放了不少，品质也不错。这漂子它就是不动，我也没有招啊。就这样吧，今天钓费218，活鱼零蛋，背盘218。